好大！来，咱们来比一比谁钓更大的鱼。我可不输给你哦！来了！哦，真的！掉了！看，我先掉了！哇，好大呀！我也不输给你哦，加油！好，我也要钓更大的。好像咬上了。这回肯定是很大的。拿！终于钓上了！哦，不错嘛！成功了！我也不输给你哟！我也不输给你哦。上钩了，好像很大。是超级大章鱼呀！你不要紧吧？可是得带回家呀。哦，对呀。我看。哎，你快拿上它呀！超级大章鱼终于拿下啦！我要做张小丸子了。耶！章鱼小丸子。哦，章鱼呢？哦，章鱼呢？原来小狗狗想跟章鱼玩呢。来，我们要做超级大章鱼小丸子哦！哇哦，真大呀！你是不是放多了？超级大章鱼丸子成功了！你慢点儿，你也慢点儿。哦，不行！哎呀，不行，要散了！来，把它翻了。等一下1、2、3。失败了！いただきます。
ただきます。小心烫！章鱼逃出来了！哇，哈哈，好烫啊！好烫，好烫！唉，真好吃，是好吃，那也太烫了。かな。怎么了？你超速了？没有啊。驾驶证呢？这可是儿童车，当然没有了。让我查一下。谁呀？我不知道，他刚才还没在呢。带宝宝开车的时候，一定要用儿童安全座椅。我根本不认识他。今天就网开你一面。这下 OK 啦。开车要注意速度，注意安全，请走好。哦，好。哦，再见。我真的不认识这宝宝。可以啊，给你。耶！啊，真是的。啊，好好吃的样子！给你，给我尝一尝吧。不要，这是我的，不给你。用这个跟我换。拿菠萝糖，不要。这个怎么样？这个的话可以了吧？
可以，给你。什么也没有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真是的。给我！不要，绝对不要给你，这里根本就没有东西。可以，给你。耶！真是的！太棒了，太棒了！いただきます。好吃。谁呀？谁也没有。哎，不见了！好吃。没有了。还有一个。不行，这个里面一个都没有。那也不要。你好，喂喂，喂喂，喂喂。
谁搞的恶作剧呀？我绝对不会再原谅你了，那是最后一只巧克力了。你给我回来，坏蛋！哎，小狗狗，就趁现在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冰淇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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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我冰淇淋！我回来啦！我买冰淇淋回来了，冰淇淋，真能吃啊！那个是鲨鱼，青蛙快被鲨鱼吃掉了！啊！高呀，高呀，起来啦！啊，我来啦！快起来啊！好。早上好，早上好。来吃早饭，赶紧吃啊！又是玉米片啊！好，妈妈，我想吃别的，有没有别的呀？没有啊，玉米片好吃，吃吧。啊，偶尔换个口味不挺好的吗？哦，对了，哦，好多好多。今天的早上换鱼吃。好嘞，我要掉啦！哎，哦。这能钓上吗？逃走了，好，再来一回。哦，好像上钩了，还是逃走了。哦，是小青蛙呀，怎么还不上钩？完了，没钓上。
青蛙快被鲨鱼吃掉了！啊！哦，怎么办？有没有人帮忙？怎么办？我马上救你！走，快点，快点！耶！我救了小青蛙啦！